扶！好，习惯了，掐一下就习惯了呀。哎呀，掐一下，哎呀。
撞上去了，这到了，到了。你把弄到别顶到当你把扫到的噻，你没关系嘛。啊，这让它吹下来点，这让它我这边。啊，这外面吹点，让几把车这边来，吹很了。收工了！哎呀，这个雨下的太大了，这个玩。这个手，我操，这个苹果手机还防水的，这个苹果手机。哎呀，我们那里那个厕所，就那个位置安了一个 WiFi， 今天不考了，看到没有嘛？花了200块。给你们走近看一下，是不是？哦呦，这个是单独搞的，这里都倒满了，这个竹子堆的挺多的。哎呀，我们看一下我们家的伙食团转在搞什么？美女，你看我们这里美女多哎，2个家的，看到没有？嗨，打个招呼。那这里还有一个，你看嘛，我们家的美女是多的。哎呀，那我老远了就了，你不呢？这儿？还有想按过这个了，还有就大一个饭，我你大一个饭你去吧，那都过去不到走，有时候我等到鱼要吧也过不到去。要评测了。哎呀，怎么奋斗啊！你不要说，这个是我们的竹笼，卖竹子的。这个是我的沙发。哎呀，吓一跳。转过来给大家聊会儿天嘛。哎呀。对，这个办公室。哎呀，打完了不打了，今天少打点水，落雨了。等大雨咋会儿打就打不着。不回家，我就在这里住，我就住在这里啊。干啊，怎么不干？干的。原来那个场地像这样下雨的话，根本就上不来，所以说我们就只能在这边打。我们看明天如果天上不下的话，哎呀，怎么会穿衣服啊？怎么可能呢？看到没有？这个怎么会没穿衣服呢？
我们明天如果天上不下雨的话，我们在这个场地上打麻竹。如果明天这里不下雨的话，我们这里继续打。这里还有3车货的样子嘛，还有。必须的嘛，分到美女。那没有美女的话，那搞个屁啊，搞个！哦，竹子来了耶！上竹子哦。哎。全是竹子的。可能像是竹子啊。啊？是竹哦。他走了吗？哎呀，那不行，那有一个是我家的，那个穿白衣服的是在这里收货的，他不能分跟他。竹子来了。你看你说这竹子那黑熊熊看没看到？先帮你看嘛。哎，有了，你这个让我穿去早一出去哦。没事，这个是我们这里办公室的小姐姐，你来找。啥子竹子你说嘛？那是我们办公室的，在这里收货的啊。落那么大的雨，咋活？哦，像是骗了警察。我落雨我都把它打击了一下嘛。撒点绿色喽。撒点绿色。哎，你听好，你就是你中间那个说啊，要不然。说哪里嘛哇？我欠的最多就是10盒车、5盒车子、2盒车子放在那儿。放了吗？放了过不到放大药噻。可以了。放大药些狗子是能把我紧到房子头，遇到些狗子偏婆娘开车，狗子过不到。有了，你早说一声。哎呀，不是说你女人，女人生活上9户开车不行。别让那女人手都来砸的。真的。你说没有，二磊？说车。说个车我懂不到。你懂不到，你开玩笑。真的哦，我又没卖过竹子。哎呀，那个已经不在我们这里了。人家屁股打手，孩子打手。认错了，不是的。啥子啊？啊，他不是说你，他这是勾结，不是说。来噻。我娘开车。哎呀，他们这儿甜的样子，甜得烦得很。我说他又是进来了，结果来接电话。小黑这小黑。要来财，不叫小黑。哎，你没看到我？还要吃。小黑在牵走了。对。坐。小黑比他大得多。坐。坐的。我听不懂。坐的。明天我们在群里面通知嘛。坐的。要等他货卸了以后。这都不坐的，不让你去。大嘴请找我干啥啊？找我。别看弄认真。结果这个儿偏北了都。乖。不知道，偏北啊，真的是偏北。他开呀抓他就停起就了，不就开就了。哎呀，走。我说我有错，就把这两个啊。走。你放心。哦。你家里没堵车的话，你客气的再赶紧转进去。啊，这个我说我只有办法，我转去把这个。是刚刚下雨路滑，车子翻了嘛？哪个车？啥车？就把过推啊，我姐。过车又翻了吗？翻了路上黄当当的。哦。那不是偏没个，你没让。找我打麻将，哎呀不打。回哪儿了嘛？我云山的。没关系的呀，有赶得到车的。就是那个嘛有的，早点是客车的，跟路人，他要翻起来偏没噻。哎呀，溜高气啊，搞啥子哦搞？搞不起了。这2天现在这个东西不好搞哎。没就是没有。那2个狗主在那边狗嘛。也鸡巴成不成我也说你来。我是晓得我在背起把东西装起来了，我起了问了他了，我说我转来转去把这两个。哎呀，这个。就出去把黑去了，在这个地方。家人们，哎呀，这个今天下雨下的太大了，我明天如果天上不下的话，我们就打；下的太大的话也不打。那个衣服打湿完了，这天。今天哪个两热一会儿喽？你要这个的没？看到没有？
我你不下雨啊？你不能下雨啊？哎，你不能下雨啊？那我是不是在下雨啊？今天不喊你来在下雨了哈。这一伙夫妻真的是摸鱼撒丫子，是不是？这样让我要下雨，要下雨，要下了。好吃的。今天我们吃的东西都你，看他家要下雨要怎么？他从这儿火车团长，他才走这都行。对，下雨没法干。下雨的话，天上下雨我们打不了哎。热了嘛？我来2栋头儿。明天不来哈？哎。我学了有13个就。哎呦，好冷哦，好冷吗哦？欢迎那个。这样儿，上下我的炒的鸭子好不好吃？我说，绝对张小梅啊，绝对不会。我说你从小的我张小梅。那2个人在那边打，感谢这个全屋弟子。讨你了，你还想讨我？讨你人就说我讨你，你从小的哦。你不是说他们今天才开过去的，明天可能车子回来了。杨平刚你刚刚炒出来的啊？新欢在那里啊！哎呀，我跟你说。好。来这来这。你是亲家？我们那届的住址登记了，然后把喊了，我了印的嘞，就是干部一人。哦哟。没出家。没那个你接到身份证号码不？我们登记一下儿，因为我们那边到时候好查税，晓得不嘛？到时候省点钱跑哪儿去了呢？对呀。因为你卖了出资跟我的钱哪你要的？到时候首先1年我账上进你妈几大百万，这钱哪儿去了噻？是不是吧？那个我猜一个。我没得身份证。现在我们以后这点上输掉登记你们的信息。我觉得俺又没得。下车头。你妈吵我。我上床。小伟大姐来我听没有？或者早一点嘛。给他安排个屁哦！给他安排，我都没有给他安排。都是远亲来家得多。哎。把回家赶我。那一会儿嘛。对。我再登记你几个，因为长期加起来，我们这个钱往哪儿出都有个出处噻。回家查税啊，但是我们收不上卡，晓得不嘛？现在管得连，像厂都管得连了，现在是1级。我来天天我来吃饭，那这外面餐你就吃哦。老娘。哦，感谢诗情画意啊！哎呀，你看灯牌都灭了。你在哪个来对到了啦？哎呀，老，待会我送你来北路去，我要倒转去。这个雨落得恼火，我洗得还加了，不加上还更恼火。2个老婆我真生了。感谢快乐每一天。少。哦。叫我干啥？少。哦，真的，还不我送我北路。哎呀，你说嘛，我在这里，必须帅啊！你不要说的我都迷失自我了。哎呀，这头发有点油了。这样多鸡巴早的就那件了，好就936，晓了嘎。9炖3落皮，黑色的皮。哎呀，你看。搞不是拿我的车子翻了嘛？结果就是把杨琴的，但是装进出去的，别的是拖的也是，人家他装来翻，好不？还他结果转这个厉害啊！他自己几年过车，他是前来那个头。那个我还那个黑去了，我不转啊。哦，前那头。我晓得。我要走了，我一瞧我一路哦，那就有，我也走了翻车了。他学到他，我一下来接我。你过那个床只有电瓶车。好。他不会让是压顿车的，推是多举到个车子多呀，我一下接了个柱子，把电瓶车开起来。总之你要翻了个车，我就转。你有3块没得？哎，这回走。没有，你们就把上回走。转。
有点光滑。把这个一去，这样给它装，也还有点灵气。哦，在尾桥，尾桥那头啊，从尾桥个岸边点出去发锤子。这是早一脚装了。那算了，我乱鸡巴黑吹鸡巴黑掉了，再发锤子了，对不对？那他就是压那了。2000一，这3个外料2097。对喽，我大开走喽。 3万。嗯。哦，人家那这是阳春车的，他这车子都是。给他炒冰的。还给你好多钱哦。这个有的。4.28。嗯。有。下雨那边不能打，那边打滑，跑不上来。所以说我们今天下雨就只能这边打，那边也堆满了。4.28啊。啊，4.28。谁？鱼那边在干嘛？我现在个儿去要不干我飞把车子。真咋个喽？真咋个喽？你把天给冻破了吧256。256啊，说。门长那儿他下了过来看，说天上不能才到，天上路就不到。绿些。哦。他就不安于下雨天。哦。真的是。850对800。对，那边大滑上不去。 800块。我跟你说，秦总家也堆满了。 50块钱是800块钱。又在跟我打电话。 856了么？哦。就50块钱，我拿800你出60块钱，人家看错了，让你拒绝你。啊，800块没交60块给你一样的。家人们，我们收工了。我给你看一下我们今天晚上吃的啥，我也转过去看一下。龙，你把大米不盖棚户，要得个屁啊！要带棚不盖地哈儿，要这样子了啊？喂，看看我们美女啊！在朋友干了嘛去？过小夜啊！我也下去个串，我入吃饭了，不给。吃鱼不接车，不接，你看我们家，哎呀，我们家炒大姐了。大姐。哦，在这里，看到没有？这里，拿。哎，我就是喜欢吃不对油，看了美颜不看。看了没有没嘛？要得看。看起来你看嘛。看了的。到了车头给你看美颜不嘛？美颜假的了嘛。鱼筋儿公开了底。嗯。上眼上眼公开。你猜这2个哪个是我家的？你猜一下。我们总不是，哎，在到了西北这儿吃饭，能不能嘛？人家屋起个子哟，他领不到。哪儿倒不是在这儿吃嘞？你抓进去吃就了。被你猜对了，你们好聪明哎！我来开直播。好了，不想说了，啊，猜对了。你看，你们看一下哪个漂亮一点？哎呀，我觉得你看我们家的保安队长，你看到现在都被打死了。太无聊了，我觉得你就问些这种人的货，是那个。哎呀，我觉得这个情商一点都不高。请讲普通话。你的情商一点都不高。然后你看美颜，对。他们就要开美颜，这个是我们家保安队长啊。看到没有？我感觉没看。我看了，我说的是。哦，有点冷哎，感觉。你看这个小姐姐，还有这里还有一个，这里还有一个。你看我这边天。你开瘦脸？没有开瘦脸，开啥瘦脸？
我们就是那么美，这个是我们就是这么美。吃啥的嘛？我觉得应该吃饭了。啊，切！什么？来菜，你看一叫它就知道，你看一叫它就起来了。还来个多的，还来个多的，好多的。嗯，带头。耶，灯都熄了，这还是走的嘞。啊，盖过月了不？二了，这个雨下去可能明天个只有明天只有休息了，明天只有看这个样子。我那边有人做起换了，可能上头。换看了看，换了点钩子哈。换得快快。我买了我在这里时候做，我现在干会儿这黑了。哎，对了，你看，黑了就是小花儿。就这个摊儿。做到。快吃饭了，吃饭了。做到，你要做到不？做到。来，再吃饭。哦，下播了，我们要开饭了。吃了。吃到我的汤门了。要磕这肯定。用了好久灵感觉。挂那边，挂那边到死了。到死了。哦，你听的。这个端午节了。哎呀，这把冷啊！这个天，跟你说，这个天真有点冷。我啥可以这一会儿再说。端菜。好多个人哦。3。要了，可是好久把灵感就这么的。没人了。我一点到水就，不然你又来了啊。嗯。陈春儿。陈春喽，盖过了不？有了就了。做了好多菜，现在味道没那么宽那个。啥子？啥东西哦？还有香肠，哪来的香肠？几斤了嘞？就是不按我买起来头些，就这点从钱，你这点儿，我只有那么多点儿做。我那个买菜都不够吃。哎呀，我叫你真的哦。不要当东西干事呀。哎呀，不要上这等我吃，让我口几天吃。你看这个香肠。今年8万多的来嘛，够你去体验干嘛？人家都几块来。哎呀，这酱油抓吗？我加点不要有，打成点点。2个火车团长都不得行。你说要？要喝酒再弄哦。这还不要了啊？有泡酒。这泡酒我带进来了，我因为泡2个，杨梅酒跟艾条酒呢。要喝杨梅酒啊，喝那个嘛。这一个是。我先炸起来嘛。我炸起来嘛。哎呀，你好不脚把意思的。他们要整点8+1哦，我看一下。你看要哪个儿？要哪个儿？2瓶。啥？就这根就怎么7不？7万那跟当下7万，我。没有啊。3天我没有哦，不是的。对，必须有美女嘛。天天是艾条，那不是杨梅酒，他是谁？还有帅哥哎，别说美女，你看到没有？还有就不要乱喝真的。嗯，对。人家拿来给你烤烧烤吃的，这做到。做到。哎，炒豆了都，少点，我3千块钱我弄到鱼，等到那里烧鸡不？给我烧掉，你等到。这个帅哥你看嘛，这个是不是很帅？但是你们别打他的主意了，人家有嘴了。哎呀！看嘛，我就专门负责开直播的，给你。我媳妇儿回来。你好。对。刚才王家来，刚才吃饭来了。我饭我想吃饭做不做？不不要吃哦，冷起没？他走了。可以不？好了。他走了，他吃下饭了。我这个是我妈不知道。对，你这么么么哒，你怎么这么聪明呢？要晓得你杜家是你的老公了，晓得？要得粉丝晓得？多晓得？帅哥一般都配美女噻。哎呦，你这个呢，我就感觉你好像又会说的，好像你还是会说话噻。
没事的，你就在那儿，说不儿会在那儿挑鱼干去了。我们这儿的生活是不计较的，反正是。你这又在我们骨头上住了？哎，我不敢仰谈了。今天你一收了，喊我不仰谈，老子把你得罪了，天天说整哦。他动不动要我们骨头上住，我不敢来。我也。然后不敢要。你不敢要，你不敢睡。啥子？喝弄多杯啊？他要喝酒，那个喝酒讨个火干。弄多买药那种的。要么就搞我剩的。对了，好冷却的。真的姐。我现在说在外面，我现在我们在外面吃饭的东西。2个人是吧？这个老女人，这个小人的很。啊，骑车了我要，我骑车的噻。你晓得路？骑车，啊骑车。这个我光记得这个就是那样拿出来。让我那个的，人家天天搞卡烧烤起的，还是哪样？东西都买起了。这个多。我靠！当然这我没去我其他人，我去过个人，他们那庄园去家。哎？他们那庄园去家没去啦？那里有哦，那还有罐噻。还有哦。我在这个就叫烧烤了。我要下了。